今天还是没有事情啊、还是三米标语打了，就是正月不开工，就是只能在家里，在家里没事干。今天说一下这个东西，这个是小米的那个洗手机，它这个是这个就是洗手液，这个买过来有三个多月了吧。它这个东西就是感应式的，感应式的，里面手放在它前面，它就自动出来了。这个里面就四个电池，就四个普通的，就这样普通的电池，简单的就这样一个，现在这个是疫情肆虐，然后被要求那个多勤洗手，好吧？这个东西的话，洗手非常方便，这个买的挺，我觉得挺值的。然后它这个洗手液它是非常省节省的，我这个买过来三个多月了，你看现在还剩下这么多，啊，出来是泡沫，然后看上去泡沫挺多的，其实它这个量是非常少的，非常节省的。这一罐的话几十块钱，反正我觉得也挺便宜的。你想一下，你这一瓶的话用个四五个月的话，你一年的话就一两瓶嘛，一两瓶也就几十块钱，一年洗一个手，一家人才用几十块，100块钱不到，非常合算的。然后把这个电池放回去啊，这个电池也是一直都没有换过的，它这个是干电池，1.5伏的碱性电池，它这个也挺省电的，这个电池现在还有电啊。然后再连上去就好了。然后这样子，按一下这个白，只是白色的，然后泡沫就出来了，哦，非常方便的。这样洗一下，还有点兰花的那种香味啊，哦。这也是我买的第一款洗手机啊，哦，从来都没用过，这个是。我看第一次用，我觉得这个还是挺好的。你在那些酒店里、饭店里都有些都是要需要按一下，然后那个洗手液才会出来。啊，这个感应式的，它又干净，然后这个使用成本又低，啊，我觉得可以的。缺点的话，我现在还没发现什么缺点。如果说算缺点的话，就可能这个白色的不耐脏，这里你看有点那个灰一样，有点不耐脏，哦，其他的没什么毛病，挺好。哦，在这个疫情肆虐的时候啊，勤洗手啊，买个这个用用还可以啊。行，如果对我的视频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加一下关注啊，分享一下，谢谢大家啊。